说，我们其实从2之1就在告诉你说，我们就是在训练给你一个图形，你用一个数学的方式来描述它。可是，在描述的过程中，当然我们要有一个定位的地方，所以我们在数学里面的定位就是在坐标轴里面去描述它。好，可是我们在生活上也常常会遇到这种描述的方式。那我们在哪里描述？我们在地图上。比如说，我要描述国外特区。好，有没有人会不知道我们在国外特区？你知道国外特区有什么？你不知道。哦，你知道国外特区有什么限制吗？我不知道。飞机不能从我们上面飞过去，所以你在这边很少看到飞机飞过去。如果我看到的话，大概我们就大概隔壁有才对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这张地图。这张地图你可以看一下，这是我从网络上抓下来的。好，这张地图因为我们的北一女就在这里，要不要这样？如果我在那边的话，我不知道为什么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好，那我们看线性规划。就是说，我们生活中其实会通过一些特殊的线条来描述你要的区域。比如说，你想要描述总统府好了，你就会说总统府在延平南路的右边。可是呢，在地图上讲右边怪怪的，为什么？你往这边走的时候，右边就是总统府没错。可是你往这边走过来的时候，右边好像不是总统府。所以我们定位方位的时候会用东南西北。好，可是，在坐标平面上的话，就比较没这个差别了。我们就反正就是这条线，右边、左边、上面、下面。好，所以路的话，我们会用东南西北。OK， 所以这是一个描述区域的好方法。你在那一条线的哪一边 ？OK， 好，所以我们要来训练同学来简单的说一下你要的区域在哪一边。所以来看一下下面这里。好，我们说我们在坐标平面上最常看到的区分的方式就是象限，这是最简单的。就像我讲国二特区就是一个名称，那我讲象限也是个名称。所以我可以去讲1号象限、2号象限，好，但是我们主要讲的是第一象限。所以请问一下，第一象限你会怎么描述？你要描述它之前，至少要有个样子给我看。所以呢，从刚才的训练，我已经稍微慢慢的在训练同学一件事情。有时候用想的还不如把图画出来。所以今天你要看第一象限，那基本上就是在坐标平面上看去看。这有 X 轴，这有 Y 轴。那你要看到所谓的象限。就在这里，而这里的话，请你记住，第一象限有没有包含 Y 轴？没有。第二有没有包含 X 轴？没有。有没有原点？也没有。所以呢，基本上这里原点是空的。所以第一象限就是在讲这个区块。所以我画好了，画好之后呢，你可不可以用方程式来呈现给我看？或者是它的特征？所以它的特征很明显，它的特征就是这里跟 X 坐标都是正的 ，Y 坐标都是正的。所以就会写出一个很简单的说明方式，叫做 S 大于 Y 大于，两个都要同时发生。OK， 这样问题。好，所以这个就是一个把区域告诉你之后，你就可以呈现出来的方法。老师，那这个区域呈现的方式，你现在用的是什么？我现在这样的表现方法有点像你在描述这个区域里面有无限多个点。而这无限多个点里面，它都同时满足了这个条件，且这个条件，要用且还是或？你要想一下哦，且。如果用或的话，会发生什么事？自己想看看。如果用或的话，就很好笑了。你只要不要到负的就好了，对不对？两个同时不发生。OK， 好，那就比较麻烦。或的话不是。好，但是呢，除了你去用描述这个点坐标、没坐标的特性和外坐标特性，你可不可以去解释这句话？老师，这句话好像是在讲什么？有一条线叫做 S 等于0，那 S 等于0是一条什么线？叫做 Y 轴嘛 ，Y 轴这条线。而 Y 轴这条线呢，你好像是要 Y 轴这条线的右边。那它的右边的话，它都会发生什么 ？X 坐标都会超过0，所以我们称 Y 轴就是 Y 轴。那你好像是要 Y 轴的右边。那你的形容词呢，就说这个时候 S 就是大于。这件事情，老师，那这一句话呢？这句话好像就是有一条线叫做 Y 等于0。那这个 Y 等于0呢，它的名称呢，好像有一个专属的直线名称叫做 S 轴。而你要的区域好像是这一条线的上面。那你觉得这个上面呢，它就是这条线的上面的话，那它的 Y 坐标都会大于0，所以就这样去形容它。好，那我们从这一个形容词，白色那是你应该自己也写得出来。可是黄色这件事情，就是我现在开始要解释我们要做的事情，所解释出来的东西。那个东西就是，原来你写这个区域，其实是先找到那一个区域的边界的那一条线。
你先把那个区域的边界的那条线找出来，之后透过你想要的区域是在这条线的右边还是左边，上面还是下面，开始破坏这个等式。因为如果你等于的话，那就是那条边界线嘛，对不对？那你透过破坏那个等式，把它改成不等式，大于、小于或大于等于或小于等于，你就可以产生所谓的区域性。那这就是我们的线性规划里面的区域范围划定。我们要教的就是区域范围的划定。原来区域范围的划定就是要先把线找到，再透过判断你要它的哪一边，那你的不等式就会改成大于还是小于，还是大于等于，还是小于等于，还是干脆写一个不等于就好。OK， 所以我们就是要讨论这个发现了这个，那为什么你知道要写这样的过程？我们这样子想就好了。我们今天要学的东西就是这个。OK， 好，那所以下面这件事情也是一样，我找到一条线，那我们已经知道这个东西叫做边界的线。那接下来你只是要判断它的相对位置、相对方向。好，为什么老师你要讲方向就好？为什么要讲相对？因为相对方向是在对你来讲，不然的话，我讲实在话，它是我的右边的，但是它是你的什么？左边啊，对不对？所以相对方向就要对这条线来讲，不要去对别的线。不然的话，有的时候我说，我要这条线的右边，这里。而且就说你要那边其实是我这条线的左边呐，所以我们要先看你要以哪一个线来讲，我要以哪个边界来讲，的相对方向把它形容出来。那你把这个线跟相对方向都结合起来，就可以产生一个关系式。那这个关系式就是我们接下来讨论。OK， 这样可以吗？那我们结合好了。那接下来第二象限这里，我相信大家都能写吧？我也不画了，大家自己写看看。那第二象限在哪个地方？这个地方。这叫第二象限，你看得到的是 S 小于，那是 Y 还是继续大于？那我相信它使用到的边界是跟我们一模一样的边界，只是它使用的相对方向改变，它改变成 S 轴的左边 ，Y 轴的上面，上面还是继续用，所以上面继续用 Y 大于，可是它改成左边，它就从 S 大于改成 S 小于，所以左右方向是不是会产生一大一小、一正一负？这种效果就开始慢慢的去酝酿出来。好，那接下来下面的话就是在讲，如果我今天告诉你你发生什么事，你可不可以告诉我它在哪个区域？这个应该大家看得到。好，那怎么想 ？S 都是正的，S 大于零，注意一下零不是正数哦。好，老师那他有没有讲 Y？ 没有，可是我们今天在哪里？我们在坐标里面上。你没有讲 Y， 它怪怪的啦。所以我们 Y 主动自己提供，我就是 R。你没讲我就当 R 就是谁？实数，实数就是什么？正的也好，负的也好，我也接受，有理数、无理数我都要，只要是个数就好，不要是不要是虚数就好。好，所以这个时候呢，你所讲的这句话就是这个代数式，这个代数式不会让你想到什么，你也会。这个图呢，好像还蛮好想的，就是 S 要正的，那 Y 随便，所以我们来稍微画一下，在坐标平面上 ，S 是正的，那就是这里啊，还有这里啊，你 Y 随便，那是上面下面都要啊，所以我们就得到你只要不要。等于你的这条线，那这里我都要 ，OK， 那我们接受，可以接受哈。好，那下面那个就留给你自己画，我就不画。好，那我们要开始来解决我们的问题，就是老师我找到边界线，那我怎么知道右边就是大于，左边就是小于？这是一定都是这样啊。老师，那该不会上面是大于，那下面就是小于吗？我们就开始来讨论这件事情。OK， 好，先讲到这边。先把下面这个自己写好，把它擦掉这里。好，那对于这个问题啊，你可以从课本里面去开始了解。你也可以从讲义里面我的说明方式里面去了解，可是这个了解你一定会很痛，为什么？因为它是一个很直观的，但是我们的文字叙述就是要讲的非常非常长，非常非常严谨，热热的，所以大家讲这么多话，才能把我要讲的事情全部讲完，完全做。大家讲这么多话，
去形容说，我要找这个区域，其实是要讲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 ？OK 好，那你要讲哪一个边，就是要怎么样讨论，哪边才是大于零，哪边才是小于零，你要慢慢的讨论。哇，天哪，这样好不直观哦，讲的好复杂，对，这样会很复杂，但实际上它没有那么复杂。所以呢，我们决定了不要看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，请你自己听完我的说明方式之后，自己再去看一遍，你看看自己其实会更有想法，不会因为看着这个那边小观点 ，OK， 好，所以我们决定来讨论一个点，一条线，它哪个地方会是正的，哪个地方会是负的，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。好，来看一下这个图。这样看起来会比较清楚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图。我拉起来的话，会不会看起来也是可以清楚？我比较想要拉起来，因为我才可以在上面画画，可以吗？拉起来。我下次可不可以用另外一个东西啊？就是我一直看我拿另外一个东西，我越来越老师越来越走科技化了。我现在不会拿手写板来写，这样我就可以在题目上面写。可以这样会比较好。那我下次就拿过来用一下，我也在尝试一下。那看得清楚吗？好，反正没关系，我只要看这个图就好。我要看这个图的意思呢，就是说，我想要找到你今天在想的一件事情就是说，你想要找到那个区域啊。那这个区域的话，我们会先找到边界。所以今天如果有一个边界，它长相是长这样，叫做 AS 加 B1 加 C 等于。这件事情，那请问一下老师，那我可不可以去把这条线它所分成的区域形容出来？也可以，因为它这条线已经把我的 S1 里面分成两个区域，一个区域叫做左边，一个区域叫做右边，或者你可以这样去形容这两个区域，一个区域在上面，一个区域在它下面，有没有？这样就划分好地。那我怎么去形容这条线？当然就是这个方程式啦。我们在2C就是学形容线的方法。可是呢，我们在2C就要形容区域的方法，所以现在开始，刚刚已经有说过去，只要把等于改掉，可能就会变成区域了。所以我要怎么改？那刚才是比较简单的铅直线或水平线。那我现在要改的话，我们就要开始讨论，那为什么它右边的区域就会发生大于还是小于？我们就来先从，如果你是一个在这个边界上的点的时候开始说起。如果我是这个边界上的点。那我是不是在上面一直跑来跑去，一直跑来跑去？而我在一直跑来跑去的过程中，我都能满足这个等式，我永远都能满足这个等于0的方程式，这是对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在这个边界上它这个边界的形容方式就是它会等于0，所以只要在上面的点，你都可以带进去让它等于0，可以吗？好，可是你现在想要的是这个边界怎么样？右边的区域，那右边的区域的话，你就想办法知道右边的区域在哪里，就是在这个边界上面的点的右边，都会有一个点，远一点、近一点，反正都是右边。所以你要形容它右边的区域，就是形容线上的点的右边的点，线上这个点的右边的这个点。那既然是用这样的形容词来形容的话，那它右边的点就是 y 坐标一样，但是 x 坐标会怎样？增加好，那这个增加的数字是多少呢？我们写一个数字代号叫做 m， 那我告诉你 m 是正数好，但等下会忘记，所以我决定干脆给你一个真正的数字叫做5。那我写一个正数给你哦，这样有没有感觉到这个点在我现在线上白色点的右边？好，那你可以加5你可以加6，也可以加7，可以加1，也可以加0.1，只要有增加都是右边的点。好，那请问一下，当我从你线上往右边跑一点点，就跑到右边的区域，好，这叫做右侧。那请问一下，你在线上的点带进去会等于0，那我在右侧的点带进去会发生什么事？我们就来大家来看。所以这个时候我就带进去这个方程式里面去运算 ，a 乘上 s 加上 b 乘上 y 加上 c， 我带进去 t 加5。发生什么事？等会让我心看这里呢，就把它打开运算，你就会发现这里会有一个 AT， 这里会有一个 BK，
这里会有一个加 c， 其实是你刚才就已经知道等于0的东西，但是在这里更出现了另外一个东西，叫做加5乘以 a。这样听懂意思吗？加了5a。好，那加了5a 这件事情之后呢，你开始去关心，这里就是0啊，因为你告诉我的啦。哎，可是老师啊，这个加5a 到底是增加还是减少？我们来观察，加5a 的加是因为你加5。老师，那接下来呢 ？a 是你题目提供的 S 项的系数。好，所以这是 a。好，那今天的题目有告诉我，如果这个 S 项的系数是正数，那这就是正数了。那这里是不是正数？所以这个时候我圈起来这个地方，一个加5再乘上一个正数，有没有真的就增加了？有，就增加了。因为它就是一个正数，正数乘以一个 a， 你又说它是正数，那就正乘正就是正。然后那是正数的话，那你就会得到，原来我把它带进去运算之后会得到一个还是0的数字，但是我加上了一个正数，那我出来的答案呢就会比0还要怎样大，所以就会得到大于这个条件。好，那这个感觉我们就得到一个结论，这个结论就是，如果我要当线上的点，我一定会满足等于0。那我要当线上右边的点，那我就会带进去方程式里面算，不会等于0，因为我不在线上，但是我会变成大于0。这件事情我就成功了。好，那所以我们就给右边的区域一个名称，叫做 AS 加 BY 加 C 大于0。我们称这是这个区域的右侧。好，因为我懒得把它全部都画出来，我就像它的右侧就用这个蓝色的符号来代替，这样能接受吗？因为我用真的数字、真的点去带给你看，那你就感觉到这个。好，那请问一下，那你有没有察觉到一个很重要的问题？不是右边就大于，右边的点是对，它会增加，可是会真的增加，其实还要靠谁的帮助？还要靠 A 这个人来帮助。你 A 本身也要是正数，这样乘上我之后才能真的增加。你才能超过0这个数字，因为前面是0，这里还有一个加，还会大于0，所以我们会得到有一句话讲，右侧就大于0，这句话对不对？错，右侧再配合 S 项系数是正的时候，那右边就大于0。那如果今天它方程式告诉你说，哎，我虽然我写 AS 加 BY 加 C 等于0，其实我的 A 是负数，如果我的 A 是负数，请问一下 ，A 如果是负数，乘上0之后会变成负数，你就会变成0减掉一个数。你加上负数就会变成小于，这个时候你的右侧，因为你 S 项系数是负的，所以你就会变成什么？小于。但是我现在这里是正的，所以它是大于，这样可以接受吗？所以同理可证，你用左右来分的话，是不是可以分出这边是小于0？ OK， 这样合理。我让分类这样可以接受吗？所以我们可以左右两侧都已经确定，我可以这样子去做。所以左侧点跟右侧点基本上透过我们线上的一个点会等于0。好，那接下来往右边跑，往左边跑，我就可以得到了。好，那一样的道理，请问一下，我往上跑、往下跑，是不是也一样的想法？好，那这一次呢，我就不要讲那么拉满，我就简化一点。好，当你的点是选择是 TK 上面的点，好，那我们就假设它会改变的是什么？Y 轴比较好，但往上增加我就加7好，好不好？加7、加8、加9都随便，反正是加上一个数字正数，那就是往上跑。所以今天我现在找的点就是线上每一个点的上面。那请问一下，线上的点带进去会等于0，那上面的点呢？带进去的时候，请问一下这里会不会呢带加7，对不对？那加7就会乘以 b， 就会变成加7b。啊，加7b 是真的增加嘛？就要看谁？看 b 是不是正数，因为 b 是正数，所以我就真的增加，所以我真的增加。你就可以形容，它就是比这条线带进去的时候，这个点带进去之后，就会从等于0变成什么？大于0，有没有错？没错。所以一样的分类方式其实不会抵触到，不一样的分类方式，左右分类和上下分类其实都不会抵触到，它会不谋而合，因为它的讨论方式就是这样讨论。这样可以接受吗？好，这样就介绍完毕了。区域的划分我就讲完，这样可以啊？好，可以哦。那我要讲例题哦。给同学做练习就好。
这一题，请你自己做看看。如果你能理解我刚才讲的东西好，那这个地方你就应该是没问题，因为它只是反过来问而已。我不知道右边会发生什么事，我知道左边会发生什么事。好，那现在我告诉你已经发生什么事了。那为什么会发生这些事？你去想看看。OK， 想一下，要问。拿当计算式不好吗？我继续写，我就把它当计算式不好。好了，请问一下 A 是正还是负的？为什么？右侧是不是 x 坐标增加？如果你在线上点是等于0，可是你右侧的话 x 坐标增加，那你增加之后你会增加啊？那增加之后乘上 a， 为什么会变小于0？原来 a 然后或 y， 原来 a 是负的。所以 A 是负的，所以 A 是负的，确定？老师，那下侧会这样子好，所以小于0，所以请问一下 B 是正还是负的？正的，为什么？因为下侧就是 y 会减少，那 y 减少了，带进去乘以 b 之后，结果反而真的减少，那表示乘的是一个真的让它减少的人，就是正数嘛，所以最后 b 就是正数。好 ，OK， 这样的没问题，可以咯，所以我们就会分了哦。好，那会分了之后，这个感觉抓到之后，我们再来讲一个比较好接受的反应方式。我们刚才讲的是用理论的方式去理解它，可是你考试的时候在那边想，你可能会有点时间差，所以我们就会讲一个就比较好对应的一个方法，就是正常来讲，你右边都是大于0，左边都是小于0，上面都是大于0，下面都是小于0。但是如果你今天没有走反常路线的话，那就是什么事情发生？你的 A 跟 B 变号了，你听懂我意思吗？你的 A 跟 B 变号了，就会造成反常。如果你的 A 跟 B 本身都是正号，那就是右边大于0，上面大于0。好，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我这样子说明对不对？哈，你说右边右边应该大于0，结果你告诉我什么？小于0，谁害的？左右就是由 x 的系数 a 来决定，相反的表示 a 是负的。好，老师，那上下是由 y 来决定上还是下，所以 y 的系数下的话应该是要负的，你也是真的是负的，好，表示你跟着没有改变掉，所以这个时候 b 就是没有再变号的，所以 b 就是正的，所以我这样子就可以得到这个对应模式哦。可是这个对应模式是最后的结论，你要理解它为什么会这样子，还是要从这个坐标往右、往左、往上、往下去思考完啊。好，请问一下它斜率是正还是负？刚好把21也复习掉。因为斜率叫做1分之负 a， 正分之负的负数，所以最后还是正数。OK， 所以全部都会。好，对情境规划的区域范围划定我们已经画完了，这样没问题，这都没有问题了。OK， 好，太好了。真是太优秀了。我把一整页的东西，这样就讲完耶。好。那接下来我们要讨论的东西就是这个，所以这个就讲完了，这一页就讲完了。好，那接下来这一句话呢，请你自己看一下。所以呢，我们可以得到，其实如果你不在线上的点带进去，就会造成等号的改变。好，那你注意一下哦，我们现在因为我们要讨论左边还是右边，需要用正数还是负数来讲，所以基本上你一条直线方式，我们在写的时候就会写 a 加 by 加 c 的意思，我们不会把这个 c 移到右边去。好，那移到右边去会不会有什么影响？其实讲实话也没什么影响，你只要想就好。可是我们现在都一律先移到左边来记录，让右边呢空空的这样等于0，你比较好想。OK 哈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那这个时候我们发现一件事情，就是 A、B 这两个点如果它们都在 L 的同一边，那基本上带进去就是要同时都是正的，不然就同时都是小于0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简称同侧的话，后面括号写同号。同号，为什么？因为它在地区就会同时为正，或者是同时为负。好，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称同号。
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很好判断，他们带进去之后，相乘就会怎样，都是正数。OK， 好，那如果今天他们在异侧的话，那就会产生什么呀？一号，一号，OK， 它会产生一号。那这个要一号的话，因为一左一右，一上一下嘛，这种感觉。好，这个时候就会有一个大于零，一个小于零，所以就会造成相乘会怎样？小于零，就是一号的特色，这样没问题。所以我们可以从乘起来的结果决定他们在同侧，知道他们同侧乘起来就会大于零，两边互推都可以，这样可以吗？所以这是一个互推符号。好，大家自己看一下。好，这个就是应用一下而已。好，那二元一次连续不等式的几何意义呢？基本上就是说，我们开始学会了找这条线 a 加 y 小于等于5的方向，因为你把 a 加 y 等于5的线边界线找到了，边界线就是等于5的地方。可是老师不是希望移向过去吗？但是你算久之后就不用把常数都移到左边去了，好，就留在右边也可以。好，都留好之后，你会发现其实这条线叫做等于5。那如果你在右边一点点的话 ，x 增加的东西乘上正1，真的增加就是大于5，这里就是小于5，这样可以吗？大于5小于5，你接下小于5就是左侧，这条线要大于2，那我们看一下 x 是正的，所以大于的话就是右边，你看它是这条线的右边。可是这条线呢 ，y 的系数是负的，负的话大于本来应该 y 的系数应该大于的话应该上面，可是呢 y 系数是负的，所以我就改成下面，真的还是对的。好，那联立就是且，所以我就是要这个区域且这个区域出来，就是这个区域，就是这样而已。大家看得懂吗？可以好 ，OK。好，那这边还有一个专有名词，我们来介绍一下，就是当你的区域都找好之后，举个例子，这里的这个区域找好之后。我们会说，在这个区域里面呢，如果它的坐标里面有很多个点，无数个点，但是呢，如果我们发现它的点坐标都是整数的时候，我给它一个专有名词叫做格子点，就这样而已。那格子点有什么好处？以目前来讲，我们只是看你画的图有没有画好一点，所以像今年的学指考的时候，就会叫你画好之后算一下里面有多少个格子点。好，那格子点的好处呢，是可以去估算三角形面积。你可以，我们后面这个叫皮克公式，我们后面有把它补充在后面，自己看一下。OK， 可以了。好，这个就讲完了。所以呢，我们来看范例1，还有范例2的画图，这节课就结束了。所以请同学自己画一下吧。你可以先画范例2了，先学会画图。简单看一下那我们的画图的第2题啊，它叫我画2减 y 加2等于0嘛，那我就画，就这条线。那画线的方法的话，国中都有训练过，所以如果考试真的要你画图，请你记住画线需要找2个点。所以请你要在那个计算题的时候画那个找2个点的方法OK， 好，那就不多讲。好，那我画好这个线了之后，基本上就在找边界。边界找好之后呢，就开始要画你要的区域。所以我的建议呢，如果真的要你找区域，你的边界请用铅笔画。那画完之后呢，那你要找区域的时候，就会用圆珠笔画。
而且原子笔画的时候，基本上2++2，因为它要画的东西除了大于0之外，其实还有一个什么等于0，所以要找大于等于0的地方，我们画进去就会产生这个区域。而这个区域画好之后，请问一下你有发现它要等于0的区域，所以也就是说它这条线边界线它要不要？要。所以你原子笔在画的时候，这个边界线就可以要画实线。好，那我会认定你的铅笔的线都是当做辅助用的线，所以你的边界到底有没有包含，我会用原子笔的符号来代替判断。那如果你说老师我就是习惯只用铅笔画，好，那没关系。那你边界线只要你用铅笔画，因为你的虚线和实线都是用铅笔画的，那我不能判断，那你的边界线就请你要确实的用铅笔画出真的实线还是真的虚线，你懂意思吗？因为我这样才知道你有没有注意到它要的是有等号还是没等号。像今天这一题要等号，所以我们画出来就是这样。OK， 可以哦。那如果他把它的等号拿掉的话，它会发生什么事？它画出来的图啊，会是长这样。看一下这个图，那这也是一个虚线，有没有看到它是虚线？然后呈现出来。所以如果我们要等号的话，请你要画虚线。好，那如果我刚才有讲过，你可以用铅笔和原子笔搭配。好啊，如果你都只用铅笔画，那就请你虚线就要用铅笔画好虚线，就这样。好，那至于右边的区域的话，我们可以用铅笔稍微就画2条斜线，代表这些阴影部分都是一样的。你不要在那边真的大费周章，那个彩色原子笔那边涂，我要把它涂满，不用那么大费周章啊。OK， 这样可以吗？好，这就是画，好，像同学回去自己把它搞清楚哦，理解一下。那我们下一个章，明天应该就可以进到线性规划的可行解判断这边，哦，就差不多下礼拜1就会结束了。OK， 就这样。之后基本上没有太多太难的概念，我们已经把最难的概念讲完，就是左右分配这件事情，第一个讲完，再讲第2个就结束了。OK， 好，就这样，下课了。